住在美国新墨西哥州的凯西 Kathy Maniscalco 在家中享受着自己的时光，却被一群特别的客人惊喜访问。原来是一只野生山猫妈妈，或称结尾猫 Bobcat， 带着五个可爱的孩子造访家中。凯西正好走到门廊时，发现自家落地窗外来了一只山猫妈妈和三只可爱的小猫，而另外两只好动的小猫还爬上了柱子，一家六口在这里舒适自在地玩耍，好像这里就是他们的家一样。凯西完全被吓傻了，根本不敢相信眼前所看到的，野生山猫竟然光顾自己家。当凯西从落地窗内看着山猫一家时，他尽可能不打扰他们，只是安静地观察。已经过了半小时，山猫一家仍在他家门廊上闲逛。山猫妈和三个宝宝看起来毫不害怕，宝宝们玩耍，跟妈妈撒娇。而猫妈则悠然自得地梳理毛发，仿佛完全不在意有人类观看。甚至连宝宝们都好奇地望着屋内，仿佛对这个新奇的人类家庭感到好奇。当猫妈开始在凯西家门口喂食宝宝们时，凯西就开始近距离欣赏这场山猫家的美食直播了。尽管只隔着一层玻璃，但这场精彩表演仍让他兴奋万分，不由得大声呼喊，这绝对是最棒最疗愈人心的节目啊。当天的相遇就像是一场令人难忘的山猫家族派对。他们在凯西家门廊享受着阳光、喂食、玩耍，度过了一个美好的下午。当夕阳西下时，山猫家族也开始收拾行囊，离开了这个暂时的家，留给凯西一家人美好的回忆，也留下了让人羡慕不已的美好时光。俄罗斯的家猫怎跟别的国家不太一样？别人家的猫就是乖又粘人。网友很羡慕地表示，这只野猫怎比我家的猫还亲人，呼噜声好疗愈。妈妈说睡觉前要铺好枕头，看着大猫采奶特别有反差萌，反而更可爱。